还要提醒大家注意健康哦，伤心到心都碎了，有可能发生。台中一名妇人，就是丈夫过世没多久出现这样的情况，所谓的章鱼湖心肌病变。其实啊，医生说这个可以治疗的，又称为心肺症候群。真高。难过到心都碎了，这可不只是个形容的句子。台中一名65岁妇人，丈夫过世后不久出现了疑似心肌梗塞的情形，半夜被送医急救，但医师在冠状动脉的摄影结果竟然看不出任何血管狭窄和血栓堆积的情形，直到左心室造影结果出炉才终于找到答案。那正常如果是正常的收缩，连这个心尖的地方都会收缩，但是他并没有有状的，对对对对，所以就是有点像日本人他们是说叫章鱼湖啦。原来妇人罹患的是罕见的章鱼湖心肌病变，这是一种心脏肌肉的短期病变，又被称作心碎症候群。大部分有60%的病人都是家里面他刚遭逢巨变，丧偶啦，或者是家里面的小孩子车祸过世，那老人家就会有这些症状出来。所幸这名中年妇人在治疗一周之后已经康复出院，但医师提醒，这种病症也曾出现死亡案例，提醒民众如果出现胸口闷痛或心绞痛的症状，应该立刻就医检查。